所以那个酒馆小游戏是给活力药水，是不是？对。他那个活力药水可以干嘛？你就是喝掉之后，你就会有活力值。虽然不知道它出来是多少活力值，就是那活力值是用来采矿、钓鱼跟那个园艺的。可是我每天都没有用活力值。那你的满的啊，你要记得去采啊，那个很重要啊，那个都是赚钱的东西啊。今天要来介绍的是一个每日的小游戏，一样从嘉年华里面点开之后。会看到一个酒馆小游戏，这个小游戏的等级限制在25等之后开放，每一回合只有赢的那一方才能拿到奖励活力药水，而这个活力药水呢，一罐可以恢复60点的活力值，每天的奖励最多两次，但是并没有限制玩的次数，我们就直接点选前往的指引过去。进来之后，右边这边会有一个小游戏的按钮，点下去之后就可以开始找玩家一起比腕力。他那个阿丘巴是不管输跟赢都算一局，是不是？不管比输或比赢就是一局。比赛赢的话，最多一天就是给两次的奖励。那如果赢了第三次的话，就不会再有奖励。大家都不玩呢、欸。不玩什么？阿丘巴。啊，今天我跟你玩。同意。阿丘巴。哎、欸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来吧，来吧。不是点。看你那么可爱，来吧。那、欸、还一模一样子。哎、欸，我没有按到，没有按到。就我们两个居然头中下带一样的呢。比赛的方法就是等待箭头移动到适当的位置之后点击。这个好像哪里看过的游戏模式。就说吧，这很像劲舞团的游戏哦。你敢？他也会做鬼脸是干嘛？血量优呀、啊，太快了！点点，你还有几场？赢了，赢了。我刚来而已啊，再来一局。对不对？哦，他是赢了才会有活力药水是吗？啊，对啊，我的已经用完了，他给你几啊？我还没。哦，难怪那个攻略上面会说，就是两个人会互相就是。两次两次、啊、然后这样两个人都可以拿到钥匙。我都是接什么钓鱼？对，没有，我是园艺比较多，然后采矿吧，钓鱼比较没有。嘿，啊，那个活力值会用很快吗？有的，采矿一次好像是，我只知道那个园艺的话，你采一次是一点经验值。就一点活力值会变成那个技能的一点，那有些是20点，就是活力值20点变成你那个技能的20点。那个挖矿可以用挂的吗？可以，可以，但是你活力值挂到没了就没了。啊，因为钓鱼跟那个什么采花的那个不行，钓鱼跟采花不知道在旁边点。钓鱼要有高级钓竿才可以。你把骗了，就我刚贴的，我刚贴的你没看到、啊？没有，就是没有，他突然弹出来，我现在才看到。呀！哎，等一下，我赢几次呢？你不是要赢三次吗？赢两次，两次，这样就没了，这样我两次都拿到了。你说，你明明就会那一题呢？对呀、啊。你跟那一群人杀出去，看真的是超赔钱。以为这些人都是玩过 PC 版的，然后才来玩手游，结果不是，我想太多了。你抽到一个最简单的问题，结果你跟着人家一起做。你说这边叉叉吗？哎呀，对呀、啊。